病人到病院之前，就已经死亡了。阿娘，阿娘，你讲起来，你记得？有听到你妈在讲啥无？你要对我恁爸呢？什么人爸？白汉，这是林毅的亲生爸爸。我首先是尊重，把我的手又调开，我爸就会下落去。白话义兄弟，伊不是一个简单用的，用水的人，对伊啊，还有信心。 我感觉，我今日伫分袂中啊，我家己的生活咧正常啊。真正十恶不赦啦！你哪有可能讲出这款温暖的话？当年伊犯下的错误，我是不是应该放下？对阿伯的？你安尼有情有义，种款哦，不知的人哦，我俩像讲你甲白汉娘，这是对白阿囝。这么白汉娘，可叫伊太死。 我都唔相信法院会放过这么危险的死老狗。我去，我搬砖头啊！但是我嘛是影响人生，总是爱伫个失踪的时阵，给伊一点仔温暖。你第一步算是完成啊啦！啊，所以有啥物任务，我会准时赶快来讲。我一定替阮神明甲误会，讲甲互关，带着杀人犯的罪名，立刻。我叫汉良的爸爸出来告你。咱不是我讲太，是我，我伫边头啊，甲爸汉良杀死，我一切拢是。